迎来到小英游戏室，这里是小英的汤姆猫水上乐园。99关，震撼了吗，小伙伴们？居然有这么多，全都是满满的。冲！哈哈，拐过来2个，冲过去！搞定！飞喽！这里有一个冰封的，还有一个陷阱。冰封的可以这样撞。本冲过去了，安吉拉，汉克，哇哦，搞定！嘿嘿，过关，来到了100关。好多水池。第100关，祝福我们的小伙伴在新的一年里全部都考100分，顺利过关，有一个好的开始。再弹一次，不弹了呢？哇哦，这样弹过来爽！再来一次，汤姆可以借助这里弹过去吗？安吉拉冲！冲得好！这里呢？哇，发射！用了太多步了，没有出来，这个今年去找你吧。怎么的呢？他俩这是吵架了吗？不爱往一起去呢？你不往一起去，我怎么过关呢？这样可以弹吗？嘿嘿，可以。剩下一个汉克，快点走！安吉拉轻松搞定。剩下的就是这个汤姆，步数还够，那我们轻一点吧。哇，快跑！不要被冰冻上。100关已经顺利过关了，小伙伴们是不是期末考试都考100分呢？看看我们101关，搞定！这里发射，还有一个这儿。哇，我稍微偏一点，漂亮，过关！不要碰到它那个一动一动的。102关，如果这一关再过关的话，是不是就说明我们字面工整，字迹不错，然后奖励我们加2分呢？这个我们轻轻的让它游出来就好。然后这里力量大点弹。这个，哇，我这么轻，就是怕它碰到，结果还是碰到了。这个路线挺好，
完美。汉克搞定，剩下的就是汤姆。虽然被分裂了，但是呢，一个直线可以全部搞定。103关，5步。安吉拉冲，把汉克给冲里边了。但是我们步数应该够的。看看最后一步，刚刚。哇，这里加几只海洋动物，好棒好棒，快来！没有了，只可以干一个小动物。那今天的游戏我们就先玩到这里吧，感谢小伙伴们的观看，记得订阅小英游戏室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